大家好，我们是第12组，今天要介绍的设计提案是模组画字适应式饮品手提装置。这个设计是针对现有饮料提袋在容量弹性、适配平行、收纳与环保性上的不足所提出的改良方案。现有的饮品提袋多为固定镂瓶装，容量没有弹性，瓶口尺寸也被限制，无法同时应对不同直径的瓶罐。结构往往笨重且不可折叠，不仅占空间，使用后很快就变成一次性垃圾，并不符合永续诉求。针对上述问题，我们从使用者角度提出以下需求：模组化设计，弹性决定携带瓶数，自动适应瓶口尺寸，单手快速组装，组装不需工具，可折叠收纳，几何折纸结构。我们利用品质机能展开法 QFD 将使用者需求 WHAT 与技术功能 HAW 做对应分析。瓶口弹性包覆加持装置对于可稳定携带各类瓶型与不需额外调整提取急走需求关联最高。结构折叠与压缩结构对可轻松折叠收纳又长期重复使用强关联。我们检视了3项关键专利，并将要素应用至本项目 TW20144474A 携带装置。其特色在提升双路可调整加持力。我们借鉴其双绳穿过多开口的方式，让拉绳能同时包覆瓶口，并透过绳结调整加持强度。S201002524557AE Folding Carrier 采用多边形折叠结构与可堆叠自立性设计。我们将其中的多边形折纸理论用在模组纸壳外壳，以实现从压扁到展开的机构功能。整体设计流程分为4步：放入瓶罐，使用者将瓶罐直立放入单一模组，内部呈6角锥形，折叠包覆。向内收折模组4周构件，纸板折痕相互交叠，形成包覆瓶身的刚性结构。拉绳锁定，若要携带超过2瓶，可将相邻模组以插销或卡榫对准，滑入滑行对坯进行锁定，构成整体一气呵成的容量扩充。在单一模组中，我们将核心机构拆解成2大部分：结构折叠机构，以每处折痕为一个旋转对；2，纸板在折痕处可做铰链式旋转，形成多个2串联的折叠机构，使模组可以从扁平压缩状态转换到立体6角锥形状。提绳与模组插销，在提绳与插销末端加入滑行副 P， 当绳索穿过纸材孔洞滑动时，即完成卡扣锁定。插销滑行于插槽中时，也是以 P 方式动作，实现不同模组间的对插与固定。经过实验室纸板样机与测试，我们得到以下验证结果：瓶颈适应性，能稳定包覆直径55到75毫米的标准啤酒瓶及手摇饮杯。摇晃测试下瓶身不掉落。承重测试，单模组可承载1.2千克重量，串接3模组后能够承载3.8千克。材料：折痕与绳索张力协同后，结构无损坏现象。操作便利性，虽然原型测试结果甚佳，仍有一些细节可优化。提绳易松动，长期使用下绳索松脱现象，建议改用自锁式绳扣或加装小型卡榫，提升锁定稳定性。